呀！我倒呀！哎，哥、也太假了吧！你这又搞什么花样啊？妙儿，你不是说过你我二人要重新开始，将这三年的遗憾一一补上吗？那便从今夜开始。大大大大劫！二柱子，我都看见你脸了，你也不把你的面巾戴好，你在这装什么强盗呢？妙儿，自古佳人才子相会，不都是从英雄救美开始吗？你我既已错过曾经，那不如便从相识开始。可是吧，这一般是这样开场的话本都是烂戏，俗不可耐。妙儿不喜欢呀？那便是在下的不是了，我看戏看得少，没有讨你欢心。话也不能这么说，我虽然看得多，但是我也没有真的演过，对吧？来，开始吧。大壮，你把这个刀举高一些。二柱子，那个演土匪啊，最重要的就是气势，气势拿出来啊。好，开始。哈哈哈，你这小娘子细皮嫩肉，好送去天香楼卖个好价钱。嗯，这今日便是叫破喉咙也没人来救你啊。啊！对呀，我倒呀！哎，哥，也太假了吧！我与妙儿既已相识，现在便到了相知之时。寻常男子，理应写几首诗歌相赠。人到海水深，不抵相思。去年圆夜时，花市灯如昼。去年圆夜我们在一起吗？你继续，继续。究竟是追求我，还是折磨我？裴衍真，这时候也不早了，你这香囊也锈了，不如我们早些散了吧。妙儿，我们还有相处呢。啊，还有啊。你等我一下。